Hello， 各位的活法人和新朋友，我是你们全新的主播悠悠，欢迎收看本周的 Torch News。下周就是母亲节特别主日了，你已经跟你的阿母小周后要一起来聚会了吗？母亲节特别主日，你一样不一样？地点在火把酒楼大会堂，欢迎所有火把人带着你的妈妈一起来参加。儿童夏令营来喽，快跟着悠悠老师我一起在暑假展开不同的大冒险吧！报名方式可以到火把官网报名，并且缴费才算完成报名哦。5月4号以前有早鸟报名价2300，报名截止到5月12号。5月25号礼拜五晚上，小样子推出周末夜，这是我们的主题是525，我爱我的家。我们邀请到徐伟、周桂英夫妻，还有甜心母女翁佩玲、林唐安，一起来做甜点、聊聊天。邀请你带着你的爸爸妈妈一起来享受这爱与甜点交互的甜蜜之旅吧。地点在众乐 Lab。报名使用线上报名，请上活动通搜寻小样子周末夜，30个名额，要抢要快哟。自我成长课程亲密之旅，想要更多认识自己的爱的语言，还有如何表达爱及增进情感上的智慧吗？还有修复人际关系，这样的你赶快来参加吧。从5月26号到7月7号，每周六早上10点到12点半，地点在新北市政府大楼东侧401教室，报名人数只有30人哦，额满为止。报名请上享家全人官网报名。火把人，你千万不能错过以下2件事哦。接下来这礼拜四晚上有永不放弃祷告会之信心之夜，欢迎所有火把人带着一颗焚烧的心一起来祷告。5月的 QT 笔记本热烈贩售中，有需要的火把人欢迎在主日会后到销售柜台购买。最后再次欢迎第一次来到火把教会的新朋友，会后可以到新人柜台，让我们可以更多认识你，你也可以更多认识火把教会哦。祝福你等一下在主日当中有满满的收获，让我们一起在神的国度一起奔跑吧。我是悠悠 Torch News， 我们下周见。